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歌手周深，祝腾讯25周年生日快乐！1月29日，我们一心一力现场见。周深为仙侠电视剧《齐今朝》，也就是《仙剑六》演唱的《独爱》片尾主题曲《共鸣》，近日正式在网易云音乐上线。注定是我为你披荆斩棘，哪怕结局终究。十足，这个声线也非常共情，随着歌声画面浮现在眼前，可谓唱到每个人的心里共鸣了。注定是我为你竭尽全力，据悉《生生不息》嘉年华最后一次录制将在2月2日进行，这一次录制的是决赛盛典，参与嘉宾除了12位常驻嘉宾外，曾参加第1、2期的飞行嘉宾毛阿敏和张琪将回归，一同加入最后的盛典决赛中。《生生不息》嘉年华相信很多人都看了，随着节目的播出，精彩的画面还在眼前，周深和孙楠合作一首歌曲《相见不如怀念》，温暖治愈。从运作彩排到正式播出，让我们看到了前辈歌唱家和周深的强强演绎，真是回味无穷。两位的时候，孙楠给了周深高度的评价，孙楠说的话是对周深最顶级的认可。周深出道9年，在华语乐坛目前是最红的歌手之一了，因为国内所有大型晚会都少不了周深参加，总有他的身影出现，他已经红遍了大江南北，周深的演唱实力越来越突出。小编认为他是嗓音空灵清澈，而且非常好听，他能用不同声线演唱，他能唱不同类型歌曲，他能用多国语言演唱，他的弹舌音是他最拿手的技巧，因此也是一绝。这是什么歌啊？住在梦幻森林，可是梦的魔力神奇自我心灵，再来了。不张嘴，没错，就是我现在呀，还没找到那个歌词，没找歌词我怎么唱？哎呦喂！站住别跑，站住别跑，一口全吃掉！哎呦！是小陈糟糕。萌气，他是最有影响力的歌手之一。他唱 OST， 有人知道是他唱主题曲或片尾曲，然后去电影院看电影或去看电视剧，他的影响力不容置疑。电影音乐人奖项只有他一个人拿过，所以大咖导演都纷纷邀请周深演唱他们导的电影或电视剧歌曲。周深只要在舞台或者音综出现，总会给你带来不一样的感觉。在时光音乐会里，田震说周深台下是个小小只，在台上就是一个巨人，他驾驭舞台的能力之强。姓汪的，我跟你势不两立。这7个杯子应该够我们洗一期了吧？什么什么小宋宋啊？不是哥哥们这么做不划算，是你做更有性价比。借的，你不要拿走。
谁先说话谁是狗。我这一走可就是一辈子。我会报复你的。鲍思王，我记你一辈子，加油。好了，海报撕了。你是说话的发条吗你？你打我！我告诉我爹。轩哥上位啦！一条命还是不够人用的啊。懒羊羊最喜欢苏亚轩了。我们就送给一轮。永州一。播他的螳螂舞，我好歹也是南边来的，我是南的那边的。周深参加录制的歌曲和节目越多，就越能被更多人发现。他不是一个普通的年轻歌手，他是有天赋的，还有热爱音乐的炙热的心，是有音乐素养、有能力、有实力的歌手。他超乎寻常，你不知道什么时候他就能给你带来惊讶，而且你也不知道他的极限在哪里。说他神奇一点也不过分，他台下是个顽皮搞笑的男孩，台上就一下子变脸成了一个歌王。他的多面性没得说，在关键时刻展现出自己的智慧和才华，为观众带来更多的欢乐和感动，为这个时代有周深而庆幸而自豪吧。最后期待周深在剩下的几期中给大家继续呈现精彩的舞台，且看且珍惜吧。文化你猜准备好了吗？这一道题目的答案就是蒙娜丽莎。来，请答题。就是张学友老师的《吻别》。请答题。其实是非常明显的，睫毛弯弯，眼睛眨眨，话说到嘴边，怎么会转弯？Come on, come on, turn the radio on. It's Friday night and I wanna be alone. Let's do my hair with a makeup on. It's Friday night and I wanna be alone. 东边的山坡上有两头牛，公牛对母牛说 I love you， 母牛对公牛说你羞不羞，公牛说不羞不羞。哎，谢谢周深。希望下次有机会给大家展示我的萝莉音。